会这7个台球小技巧，再也不用付台费。技巧1：小角度贴库球，中杆轻推就是最准的杆法。利用库边的这条直线，在瞄准时去感知母球边缘，在撞击这条线的同时，刚好也能接触到目标球，这样就能轻松的将球打进。技巧2： K 贴库球。当有贴库球位于库边中间靠中袋位置时，如果旁边有球能进底袋，应该要尽快将白球调整到适合角度，用中低杆打进这颗球的同时，将贴库球 K 离库边。技巧3：袋口走位。遇到袋口球想要走位，新手往往会使用高杆，但高杆越强烈，白球越走不上去，因为打进球后，白球会很快碰到库边被反弹，高杆的旋转反而让反弹的力抵消了。正确的杆法是用中低杆击打目标球一半的位置，这样就能很轻松的吃2库后叫打黑球的位置。技巧4：摆自由球规则。以前规则摆放自由球时，白球与目标球需要有1颗球以上的距离。现在规则摆放白球不需要有1颗球的距离。如果遇到贴库球，可以这么摆，容易进。技巧5：跳子球。红球进球线路被阻挡了一点点，直接击打会碰到障碍球，此时需要微微抬高杆尾，击打白球中低点位，白球就会先起跳一点点，砸到红球上，让红球跳起越过障碍球进袋。技巧6：耦合效应。遇到这种相贴的球，黑球的进球线路被障碍球阻挡住了薄边，直接打进球点的话进不了，可以瞄准黑球最薄边的位置，用低杆大力击打即可进球。技巧7：富贵险中球。这种球直接打，白球基本都会进袋犯规，可以抬高后手，中杆大力击打，就可以让白球在袋口潇洒走一回。下课。打台球走位力量控制不好，你就这样练：1、杆速训练，1颗球推出去，停在中袋连线位置；1颗球推顶库，停在顶库位置；1颗球弹库，停在这边的底库位置。去感受球线性减速的感觉，从此白球想停哪就停哪。2、中杆分力训练，固定一个力量打中杆，直球没有分力会定住。一点点角度，白球会朝进球线90度切线走一点点，角度继续增大，白球分力也会逐渐增大。但凡练半个小时，都会大幅度提升分力的感知能力。3、旋转控力训练，直球打低杆，固定击球点位，打这里，先从定杆开始，用最小力逐渐增加力量，让白球退回到原来的位置，再继续增加力量，让白球退回的距离翻1倍。练完这3项，你就会大幅度提升整体控力的能力。下课。还记得你第一次打台球进球的那种兴奋吗？尤其是连续打了几颗超有难度的球，感觉自己就像超神了一样。这节课讲讲瞄准，袋口与目标球球心连线，表面的点就是进球点。直线球只需要瞄准这里就能打进，但是有角度时对着这里却打不进。原因是台球具有体积，球的左侧边缘会提前接触到目标球。正确的方法是将白球行进的体积路径向右侧移动一点，预估撞击时2颗球心的连线指向袋口，而此时的体积路径正中间的点才是角度球的进球点。所以初学者在训练瞄准时，必须先从训练体积路径开始。直线球用白球最左边和最右边的边沿与目标球最左边和最右边的边沿连线，将球杆放在2条线的正中间，每次击球时都要同时感知这3条线，就能将球打进。一些基本杆法也是一样的瞄准方式，只要打在白球的中轴线上就能够将球打进。如果你连直线球都还经常失误，请相信我， 99.99% 一定是你后手出杆偏了。接下来讲讲角度球瞄准，在打角度球时则需要多一个步骤，就是先站着感知目标球近袋的体积路径，顺着这条路径先在目标球后方想象出白球撞击的位置，可以用杆头先指代假想球的球心，再旋转球杆与白球现在的位置相连接，感知好这条线的体积路径后就可以趴下来了。这个方向与目标球表面的交点就是进球点了。而对于高手而言却不用这么复杂，通过大量的训练已经建立了角度与瞄准位置的紧密联系，角度小，体积路径自然就会与目标球重合的比较厚，角度大，重合的部分就会比较薄，所以当你训练久了以后，就能够精准的判断这种薄厚度了。遇到难度较高的球，其实光瞄准还是不够的，重要的是还要具备打准的能力。瞄准之后，后手一定要锁定住球杆方向，并且坚决出杆，才能真正打准。下课。这节课讲讲打台球必学的加塞走位技巧。实战中遇到这种球，如果你会加塞走位的话，就可以很靓仔的赢下比赛。但是一般初学者打的效果是这样的：白球过不去，
分析原因，因为力量过大，导致分离角横移线路加长，撞库点在这里，形成反角度，所以就算很强的旋转也很难跑过去。那么我们可以用小力高杆左塞缩短分离角，横移的撞库点，然后由左塞改变白球撞库后的路线，就可以打出这种走位效果，让你轻松拿下比赛。靓仔，你学会了吗？下课。靓仔，此生必学的7个台球小技巧。技巧一 ：K 贴库球。一局球中，当有贴库球位于库边中间靠中袋位置时，如果旁边有球能进底袋，应该要尽快将白球调整到适合角度，用中低杆打进这颗球的同时，将贴库球 K 离库边，这就是你与高手的思路差别。技巧二：大角度贴库球。大角度贴库球直接击打很难找到进球点，袋口在左侧加左塞会增加进球点的容错率。如果直接打到进球点，能进。如果先碰到库边，库边会凹陷进去，再通过旋转撞击到进球点，也能打进。技巧三：短距离贴库球。很多靓仔还是分不清贴库球怎么加塞，可以参考以下方法：袋口在你第一视角左边就加左塞，袋口在你第一视角右边就加右塞。技巧四：双贴库球。白球和目标球同时贴库，新手由于出杆不直，很难打进。此时只需要将杆头移动到库边方向的点位，加点塞就能将球打进。技巧五：小角度贴库球。不需要加任何杆法，中杆轻推就是最准的杆法。利用库边的这条直线，在瞄准时去感知母球边缘，在撞击这条线的同时，刚好也能接触到目标球，这样就能轻松的将球打进。技巧六：中袋贴库球。当目标球处于中袋附近贴库时，无球可 K， 就只能进行翻袋了。用球杆量出袋口中心与目标球球心的点位，取目标球的对称点，再将杆头向后移动半颗球的距离，对着这个点打就能进了。技巧七：自由球打贴库球。直接放在后面容易失误，可以放在目标球后留1毫米左右的距离，然后往75度击打，可以轻松打进。下课。靓仔，台球中5个控球小技巧。技巧一：力量控球。这种球想要走位黑球，其实很简单，正常推进，白球就会向前滚动一点点就可以了。白球这种滚动的能量来自于摩擦力给白球带上的旋转，很容易理解，所以只要力量小就可以。但是如果目标球距离较远，小力推球其实很容易会变线，导致打歪了。这时就需要用到技巧二：杆法控球。击打母球上方一点点，主动给白球施加一点点向前的旋转，打出来的效果也可以和小力推球的效果一样，但是进球就会变得更加稳定。技巧三：杆法减力。当遇到角度稍大的球，撞击后白球会自然产生分离力量，即使目标球刚刚好够力进袋，白球也会跑得很远，导致黑球不好打。此时如果用一个低杆的杆法，白球就会带着刹车的效果，不会跑那么远，刚刚能走到黑球的位置。技巧四：借球停球。有些角度球正常击打是无论如何都停不住球的，但是如果刚好有一颗球在篮球的90度分离线路附近，就可以找他借一下。那他不借咋办呢？滚！球如果在分离线后面，就加一点点低杆；球如果在分离线前面，就加一点点高杆。当然，球如果刚好在分离线上，就直接击打白球中心点就可以了。技巧五：非正常人控球。这种球型正常人会怎么打？这样帅吗？应该这样，高杆击打，瞄这里，注意看。我的天哪，这么神奇吗？下课。学会这7个台球小技巧，走路横着走。技巧一：直线球从袋口中心延伸回来作为进球点没有问题，但是角度球就不行，因为白球有体积，边缘会先碰到目标球。那么从袋口中心延伸回来，再延伸半颗球，也就是假想球的中心点，就可以进球了。任何角度都是一样。技巧二：低杆定杆技巧。遇到较远的直线球，打中杆的位置，想要停稳白球，需要用很大的力。对于新手来说，力量大就容易停不住白球。此时只需要用小力量打低杆点位，出杆尽量平顺，就能轻轻松松停住白球，拿下这局。技巧三：登杆技巧。登杆怎么打？距离近，打中间偏上；距离远，打中间。想往后登一点，打中间偏下。击打高度只需要用手架调节，后手无需改变。技巧四：连击。以前规则2颗球相贴，直接击打的话犯规。现在规则2颗球相贴是可以直接击打的，不犯规。但是2颗球没有相贴，还有一点点缝隙，如果直接打出去，属于连击，犯规。技巧五：小力击打。当白球贴库时，如果需要小力击打，手架是这样的，食指中指相贴，与球杆同一方向，
手架尽量靠库边边沿，并且平放，能够大大的增加出杆的稳定性。技巧6：短距离贴库球。很多靓仔还是分不清贴库球怎么加塞，可以参考以下方法：袋口在你第一视角左边就加左塞，袋口在你第一视角右边就加右塞。技巧7：中袋加塞。这个球型想要走位黑球的话，越大力加塞就越走不过去，可以选择小力高杆左塞，就能轻松的走到黑球的位置。下课。明明瞄得很准了，但为什么就是打不进？这节课深度剖析一下，在结尾的部分有问题对照表。开始教学，手架处于进球线上，球心瞄球心，出杆直，球进了。可是大多数人打不进的原因都是出杆出歪了。看看这两杆的球结果，虽然都是打不进，但是原理各不相同。如果你看懂了原理，就知道该如何提高自己的准度。第一杆手架的位置摆放有点偏右，在第一视角中几乎察觉不出来。此时出杆歪向左边，白球撞击到了左侧，目标球就打到右侧去了。注意看，打完后的白球是没有旋转的，说明白球的击球点位没有问题。由于上一杆打在了左侧，到了这一杆你就会想着朝右边打一点，可是结果白球还是撞到了左侧去。注意看这一杆的白球，它却是带着右侧旋转。要知道球是一个弧面，如果当杆头击打在中心点右侧时，会让白球产生一点向左的偏移力，结果会导致白球向左偏离球杆方向。所以当你越想朝右打，白球反而会越偏到左侧去。那么想要判断打不进球真正的原因，需要根据2个结果来。一是看白球打在了左侧还是右侧，二是看打完以后白球带着哪边的旋转。不明白的小伙伴可以对照这张表找问题，评论区告诉我你是属于哪一种。下课。手架不稳，打球不准。今天讲讲台球必学的7个手架。第一种，普通手架，五指张开，手背微微拱起，大拇指贴住食指，这种手架视线良好，日常使用。第二种，凤眼手架，抬起食指卡进球杆，大拇指贴住中指的第一个关节，食指弯曲贴住大拇指，这种手架适用于大头杆打强烈杆法时使用。第三种，后斯诺手架，五指张开，大拇指贴住食指，后掌抬高，把重心放到后面4指，这种手架适用于白球后面有障碍球使用。第四种，库边手架，五指张开，大拇指藏起来，食指护住球杆，这种手架适用于白球距离库边不是很远的时候使用。第五种，贴库手架，五指张开，大拇指贴住食指，后3指稍微分开一点，这种手架适用于白球贴库时用。第六种，半贴库手架，五指张开，2指搭在库边上，另外2指搭在台面上，大拇指紧贴食指，这种手架适用于白球半贴库时用。第七种，架杆手架，五指张开，虎口压住杆尾，这种手架适合架杆器使用。下课。史上最全面的中巴开球技巧，实战中开球开得好，基本这局就赢下了一半了。开球最重要的2个部分，第一当然是要容易能进球，进球并不是无脑的大力出奇迹就一定能进，很有可能是这样的。首先你要了解，当白球在中心线附近开球时，位于球堆第2排的这2颗会朝着中袋的方向跑。实战时一定要记住自己每一杆开球的力量，如果开完后这2颗球到达了中袋的上方，那么下一次开球的时候就要减小力量，这2颗球的方向就会向下走，大大的提升了进球率。如果连续2次开球都没有进球时，记住要赶紧换一个位置开球。比如说这里，白球离库边大约1颗半球的距离，用中低杆去打第2颗球，用这个方式开球会非常容易能够进中袋。第二点，白球的落点控制。通常大家看到职业选手在大力冲球时，往往会瞄在白球中低的位置上，而实际上真正打到的位置是中高的地方，因为白球撞击球堆时总体质量较轻，就会被弹回来。如果开完球后白球到达了底库边缘，那这样子一旦有球进，就不容易有进攻的机会了。所以我们需要实际打在中高的位置上，给白球带上一点点的高杆旋转，才能将白球控制在中袋附近区域，这样只要有进球，能有球进攻的几率就会变得比较大了。